两个女主人准备回家。过来我家坐坐，坐坐，去你家喝酒啊？你刚刚按到消防。我们现在已经到了八楼了，那八楼的话，我们要看个最厉害的户型。大家瞬间都安静了。是我家几座啊？这个真的不一样的感觉。刚刚我们是在那一栋。就这个 view 真的是不错，因为你看，就是如果有 fireworks 啊、跨年 whatever， 你就不用出门了，大家都在你家看，还可以送门票，真的。哇，这个景 amazing。他连房间的采光都这么好，窗户都超大片，他充分有资格成为 master。所以是楼上一间，楼下一间。对。OK， 所以就是两个房间，那非常的。舒服耶，不用说一堆人挤在一个房子。对，而且不免俗，要看一下这个吧。这有自动灯耶，对啊，它一打开就是灯，真的不错耶。刚刚那个好像……那这样一比起来，我刚刚那间是怎么一回事？今天你买的话，你有点浪费钱，蛮划算。没有，但我们刚才价位156嘛，我们这个是300。刚刚那是 master 有那个 double closet on the side， 可是那没有灯，所以这个不是 master， 它就已经这么好了，是不是？你看那边跳舞。哦，对，我刚才走廊是有点挤哦，我们两个人互开的话，对，这边好像真的算蛮，这边算不错，因为你把这门关上，就贴个一面玻璃，然后这边试衣服，你就自己感觉哇，这样走看看不好看，有没有？好，现在开始走台步。是要揍我吗？是要揍进去的吗？我们那个里面，你可以把这卡掉。不行，这怎么能卡掉？哇，这个没有浴缸啊！可是它的 shower room 很大哎。对啊，其实你可以做成两个人的 shower room， 对不对？ double shower。对。这也是一个方法，我觉得 double shower 还不错。可能可以十个人在里面同时洗澡，只是主人可能不希望他客人这么嗨了。我觉得这个已经有点超越刚刚那间了，幸好我们刚先。这个价格也是刚那间的两倍。走，我们把一楼看完，然后我们上二楼。This is just a guest bedroom. Could be converted to a guest bedroom. Yeah. Here. 这边还有一个小 closet， 就在厕所很少见，也看到没什么大的 closet， 对吧？对啊。尤其是在那种 guest 里面。它直接点到最上面。要放什么卫生纸之类的，很方便。对。这一间如果不是当 guest 的话，就是一个娱乐室嘛。对啊。哦，它其实这个门是没关起来的。这还有什么好说的？就是买了、338万、真的好美、可以坐拥整个 Pasadena， 看到所有的景。坐在这边真的随便看随便美。对啊。气质直接爆棚，增加一万倍。这个真的很好、这完全就是你知道，看外表要在这里了。这个 closet 好像比楼下还深。你等一下 take a shot of the closet。比较欧式的感觉。我觉得这间比楼下那间更适合当主卧。对，那你刚刚不是都说什么 X 的版型吗？ This is what they mean。要么就来这。你看它那个 shower 也超大，它是有浴缸。对啊，而且我比较喜欢这一间的色系，然后比较亮一点，觉得对。然后那间就比
偏暗，因为这个很有怀旧精神。你在这边 shower 的时候就音乐。不是，那个是个 J box， 可是它是吊灯的。如果你想要一个比较亮的灯，可以掉下来。它有办法加那个环绕音响吗？可以加，可是不是那个东西加。还行。对啊。这要是能加的话，我真的就会在里面开演唱会了。你说。哇，这边真的是每天走出来，就可以看到自己穿什么。那这放的椅子太可爱了。对啊。你喜欢我们的新家吗？